经常慢性咳嗽可能会是什么病，应该怎么办？我发现啊，真的是身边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问题啊。今天我就说4个非常常见的情况以及如何处理。第一，现在这个季节特别容易发生的就是什么呢？咳嗽的时候有痰，是白色的，并且总觉得这个喉咙里面啊有东西，怎么咳都咳不干净。白天呢频繁一些，晚上就好一点儿。拍胸片做胸部 CT，哎都没问题。其实这可能是什么呢？是叫鼻后滴漏综合征，就是因为鼻炎呀或者鼻窦炎呀，哎鼻子里面有很多分泌物，它倒流到我们那个嗓子眼里边，引起咳嗽。这种啊，它不是看呼吸科，而是去看耳鼻喉科。这个很多人不知道，因为问题的关键在于治疗鼻炎，比如可以用鼻喷激素或者抗组胺药物啊，鼻炎控制住了，很多人的咳嗽也就消失了。第二种咳嗽，如果不注意，可能会酿成大病，就是每年冬天都咳嗽，咳嗽超过3个月以上。咳嗽的时候呢，有白色的粘痰，合并感染的话就会变成黄痰。有些老人还会感觉气不够用，连续2年以上，每年持续3个月以上都有这样的情况，那就需要考虑是慢性支气管炎了。这个病如果不及时治疗，后面可能会发展成慢阻肺，走2步可能就喘不上气儿了，到最后的结局，毫不夸张的说啊，活活把自己憋死。所以一定要尽早干预。合并感染急性发作的时候，及时应用像莫西沙星啊等等相应的抗生素。痰多咳嗽的话，你得用祛痰止咳的药，你比如波罗蛋白酶，可以裂解粘性蛋白，溶解纤维蛋白，改善局部体液的循环。它就像小剪刀一样，哎，把你的痰液剪碎，这样我们就更容易把粘痰咳出来，堵塞物减少了，咳嗽自然也就缓解了。同时还可以抑制炎症因子的过度释放，缓解呼吸道黏膜的肿胀。那除此之外，大多数患者可能还要用到，比如帮助开放气道或者减轻气道肿胀的吸入剂药物。当然，最主要还是要戒烟，避免雾霾粉尘，增强体质，预防感染。然后第三种咳嗽也很常见，一般是先有感冒发烧，经过治疗，哎，感冒发烧好了，但是咳嗽一直不好，不管白天晚上坐着躺着都容易咳嗽，有的人甚至咳嗽长达2个月之久，烦人的很。然后检查胸部 CT 和肺功能也都没有什么事儿，这种大概率是感染后咳嗽，它是因为免疫系统跟病菌作战之后，哎，我们的气道上皮损伤，导致神经末梢暴露，外界稍微一刺激一下，就会引起剧烈的咳嗽。但它是一种自限性疾病，只是需要一点时间让气道上皮细胞修复，哎，完成之后呢，就不怎么咳了。最后一种阵发性的干咳，也是所有呼吸相关的检查，哎，都没事儿。但它的咳嗽呢有一个特点，就是跟白天晚上没关系，只要躺下就容易咳。很多人在呼吸科反反复复看了好几年也好不了，有些人还容易反三水儿，这个很可能是叫反流性食管炎导致的咳嗽，需要到消化科做胃镜检查来明确，可能需要吃奥美拉唑、兰索拉唑之类的抑酸药，哎才能管用。一味的吃止咳药是完全没用的。好了，这4种常见的咳嗽讲完了。你们有没有经历过呢？健康小新手术，关注我的少走弯路。